人生越老越精彩，歌声唱出心中爱，每个音符将花开，欢乐岁月不停摆。酒碗只是美的记载，心里烛火人在燃烧，挥手告别昨日的开，迎来希望把歌高调，欢喜来唱歌，快乐无心多，笑容绽放让心跳沸腾着，岁月如歌，我们不手段，用歌声写下灿烂的生活。银发也能闪耀光彩，歌声让我们更自在。年岁的数字从不感慨，心中青春永远存在。每句话音都充满爱，一起唱歌，星空最亮。老人尽显自己主宰，每个音符星火在放，欢喜来唱歌，快乐无限多，笑容绽放让心跳沸腾着，岁月如歌，我们不交托，用歌声写下灿烂的生活。人生越老越精彩，歌声唱出心中爱，每个音符将花开，欢乐岁月不停摆。新加坡华族文化中心为您呈现欢喜来唱歌，节目正式开始。Hello， 大家下午好。先来听一下，是否有掌声加尖叫声？活力无限，欢迎大家的到来。这首歌曲送给大家，揭开序幕。如果没有遇见你，我将会是在哪里？日子过得怎么样？人
生是否要珍惜？也许认识某一人，过着平凡的日子，不知道会不会也有爱情甜如蜜。任时光匆匆流去，我只在乎你，心甘情愿感染你的气息。人生几何能够得到知己？失去生命的力量也不可惜。所以我求求你，别让我离开你。除了你，我不能感到一丝丝情意。内场的朋友，大家一起来哦！哎，谢谢楼上的朋友，有看到你们的掌声，谢谢。中间的朋友，前方的朋友如果有那么一天，你说即将要离去，我会迷失我自己，走入无边人海里，不要什么诺言，只要天天在一起。我不能只依靠，偏偏回忆活下去。任时光匆匆流去，我只在乎你，心甘情愿感染你的气息。人生几何能够得到知己？失去生命的力量也不可惜。所以我求求你，别让我离开你。除了你，我不能感到一丝丝情意。接下来，大家跟我们一起大声唱哦！嘿，任时光匆匆流去，我只在乎你，心甘情愿感染你的气息。人生几何能够得到知己？失去生命的力量也不可惜。所以我求求你，别让我离开你。除了你，我不能感到一丝丝情意。对啦，欢迎收看《欢喜来唱歌》。健康又快乐。是的，拥有健康，拥有快乐，这就是的美丽的人生。谢谢各位亲爱的好朋友们、大哥大姐，今天午间的支持。想问一下，有多少朋友是第一次来到我们新加坡华族文化中心？请用掌声表示第一次来的。 Hello，哇，欢迎欢迎欢迎！ Hello，来过很多次的，请用掌声表示一下。哇哇，就是这种感觉哈，所以呢，你看呢，人人都知道呢，我们这个节目呢，非常非常的受欢迎。是当然也要感谢所有的远道而来的朋友，还有我们线上的朋友，可以马上开始帮我们分享喽。平时这个时候呢，我们都是3人行啊，那为什么今天没有看到我们的小冰冰？大哥，大哥，你去哪里了？啊，照片挂在墙上，大哥。啊，马是挂在墙上，哇，马是。哦，大哥，
因为他不在哦，你看浩浩就变成这样的 drama 妈妈了，不用那么夸张。大哥呢，他是带团出去了啊，他去哪里啦？他去蒙古喽，哦他去做矮仔版的成吉思汗。还有分高的跟矮的啊，矮仔版的，我听说呢，浩浩也要出国了，去蒙古当驸马，是不是？哎呀，是的，后天出发，哎，顺顺利利哈。那你看呢，浩浩啊，建斌哥啊，暑假哈就出国去佚佗，哇，抓你拢免惊无，真的是逍遥又快乐啊。但是呢，要逍遥之前呢，我们还是要把今天的节目做好，然后跟我们大家呢一起来唱。当然呢，刚刚我们的开场唱的歌曲是邓丽君小姐的什么歌曲呀？真的吗？你只在乎我，那我会很感动哦。对的，就是我们邓丽君小姐、邓丽君歌后的《我只在乎你》。是的，我们今天呢就要向这位天后来致敬意。也是我们的主题，叫做“永恒的邓丽君”。没错，说到永恒啊，非她莫属的。你看呐、她的这个很多的金曲啊，即便是她过世的，今年刚届满30年了。哇，还是那么多人呢传唱的他的经典好歌。刚刚你说30年的时候，台下你有没有听到？哇，一阵骚动，大家就有30年啊，你顾啊。是哦，时光真的飞逝如梭哦。真的，因为呢，他的歌曲呢，在不管是什么时候，只要有华人的地方，一定呢都多多少少呢会听到他的歌曲，所以呢传唱了这么多年，即便呢告别了跟我们告别了30年之久，但是从来我们都没有忘记邓丽君这位人物。邓丽君本名呢是邓丽云，1953年出世，14岁呢就出了自己的第一张个人专辑《凤阳花鼓》。哎，该不会是那个左手落，东飘一飘？哎，是，对，那他呢也在呢1987年出了最后一张国语专辑《我只在乎你》之后呢，就淡出了歌坛了。他虽然在1995年呢在泰国过世，但是他很年轻。才42岁的时候啊！哎呦，42岁啊！哎呦，你看，红颜美人，该走的不走，你看。不该不是，不是，不是，我是讲 LED 后面的，后面还有人，后面还有别人。好好讲。他不该走的，早早就离开了我们这样。42啊，但是他呢留下了这个 legacy。现在呢，在我们华族同胞的社群当中呢，也算是呢举足轻重的一位呢代表性的人物。这位歌坛巨星永远都值得我们怀念，所以。刚刚我们的开场歌曲《我只在乎你》，为什么选唱这首歌？为什么？因为呢，这首歌是我们 Happy Club 的 member 朋友们呢投票出来的，想说呢最想听到的开场曲子就是《我只在乎你》，所以非常的感谢我们 Happy Club 的朋友们跟我们的互动，在每一场演出都帮我们投票出呢你们想听的歌曲。谢谢你们的投选呢，哇，真的帮了我们一个大忙啦！要不然呢，我们要安排的歌曲这么多哦，真的是一个头两个大。少脑筋嘞，而且这么伟大的一位名人，他的歌红的歌曲太多了。是的，如果大家有兴趣要加入我们 Happy Club 的这个 WhatsApp 群组的话，节目结束之后可以到场外向我们的工作人员了解呢如何加入我们的 WhatsApp。当然，我们要跟除了现场的朋友问候之外呢，还有我们线上的朋友跟你们打招呼 ，Hello， 留言说下午好，下午好。还有我们脸书 WeChat 的朋友，我们一起来听好歌，享受陶醉在今天的邓丽君好歌好曲中。所以，我们现场的朋友，大家也可以拿出你们的手机然后呢，帮我们来share，把它分享出去哦，让我们今天没有办法来到现场的朋友，跟我们一起来欣赏今天现场的好歌好曲。来，请搜索到我们新加坡华族文化中心的官方脸书，或者是找我们英文的缩写Singapore Chinese Culture Center。谢谢大家。是，好，也再一次的谢谢你们购票支持我们的节目，让我们有信心跟动力，把每一期的节目呢做得更加的好。哇，刚刚的一开场呢，大家的这个欢呼声还有掌声呢，真的是非常的热烈啊！是的，我们开始呢送上了一首歌曲，当然是不够的，马上呢就要来欢迎
迎第一位呢要出场的这位来宾。今天呢，我们邀请的嘉宾，每一位都在我们的好多商演活动或者是慈善晚会，包括了我们的这个榴莲壳都有开个人的演唱会。哇，个个都是高手中的高手。对，首先第一位他要演唱的歌曲《千言万语》。哦，不知道为了什么，是这首吗？是，对。哇，千言万语呢，你怎么说了？哇，这些都是代表中的代表。是的，让我们掌声鼓励欢迎常平。会唱哈，一起唱吧。不知道为了什么，忧愁它围绕着我，我每天都在祈祷，快赶走爱的寂寞。那天起，你对我说，永远地爱着我，千言和万语随风雨掠过，不知道为了什么。忧愁它围绕着我，我每天都在祈祷，快赶走爱的寂寞。谢谢。千言万语想要告诉你，但是不知从何来说起。怎么说呢现在我就在这里啊，你就在这里哈，那就在旁边就讲得到的哈。第一位，第一首，大家的掌声就这么样的热烈，谢谢。后面还有好几位哦。谢哦，很赞呢。这些都是走过岁月的歌，这首是你最苏嘎的一首吗？我最喜欢苏改的还有很多歌，还有很多对对对对，的还有很多是。这个名字取得真好哎。哎长平公主。嗯，对，长平是艺名还是本名？本名本名叫长平哦。哎所以你以前是住在紫禁城吗？没有，以前我常常躺平，常常躺平叫做长平。躺平嘿，哦，那如果你叫长平，我们家的妹妹就怎么样？怎么样？不平啊！不平。
我们家的妹妹叫做叫做什么？长癌呀、公平。哦，很好那。仙气飘飘的名字哈，长平。是啊，所以是的，在家里面会不会演那个宫廷剧啊？哎，有嘞。家里面的怎么你怎么知道？家里面的表哥会不会说啊？表哥，我的哎你先生啊，林先生，哎，哎是他，是你怎么知道他是我表哥？是一看就知道是表哥啊。哦，是是是真的哦对，是，你这永远是表妹啊。哦，是永远都是妹妹。喜爱邓丽君哈，对长平来说哈，非常有意义的一件事情。是因为是什么时候开始喜欢的？就小时候的时候，在家的爸爸妈妈都很喜欢听邓丽君的歌曲，哎呀然后就每天上学的时候，在车上都是在听她的卡带。卡带，哇CD 卡带历史很悠久。卡带是什么啊？我也不知道我呢，都不知道什么是卡带，我们不要再知道的是装了， CD 陈先生。哎呦，我知道的只有 Spotify， 我连 CD 都没有看过哎。真的，你这是看黑胶唱片啊？没有都没有，黑胶什么？我们今年大家才18呢。哎呀，真的，现在可能小朋友都不知道 CD 是什么，是现在没有哦放了，连机器都找不到了。对，我跟你讲，那天哈，我找到了一个卡带，不是我的。然后我的儿子就问我这个什么来 What 的 is？this？是这个叫 cassette tape。他说 What is that？什么来的？我说很难解释了这个。很难解释。你拿给他，因为我也没有看过。是你好，这不用补。你拿给他玩，以前我们要是玩卡带都怎么玩？我不知道大家跟我的玩法是不是一样，就是会把他那个袋子抽出来，抽很长，然后再拿铅笔把它转，然后等到转完哦就 OK 了。如果没有转完哦，看那个边要给我们爬了。所以以前啊，有什么呢？这个4大天王啊，4小天王啊，是都有灌入这一些专辑哈，都有真的是难忘的回忆。是。所以呢，邓丽君小姐呢，在我们长平美女的心目中呢，也扮演着呢非常举足轻重的这个位置，对不对？除了你今天带来的歌曲之外，你有没有特别喜欢的哪一首歌是对你印象最深刻？我觉得我最深刻的就是他那首《再见我的爱人》哦，你们都听过吗？再见，哎，是你要不要来唱个几句给大家听，好不好？好不好？可以吗？好要不要？可以。清唱一下嘞，掌声很重要了哦。来哦。Goodbye, my love， 我的爱人，再见。再见。Goodbye, my love， 相见不知哪一天。我把一切给了你，希望你要珍惜，不要辜负我的真情意。Goodbye, my love， 我的爱人，再见。再见。Goodbye, my love， 从此和你分离，我会永远爱你在心里，希望你不要把我忘记。哇，好有画面感哦！你看，有没有看到眼睛里面有泪水？有，我有看到。他唱第一句，你唱第一句的时候，台下这边有听到好听台下在讲什么呢？是好听。哎呀，为什么一直要唱矮人再见？矮人再见，因为矮人已经在蒙古了，还都已经再见了，下个月才见得到，还在矮人再见。所以选歌很重要。哎嘿啊，他没有选得好在啊啊，。对啊，我第一次听啊，哇，这个矮的还在讲矮的嘞。你有听过咩？一矮还有一矮，我就是那个更矮的喽。没败。好，那接下来为我们带来什么歌曲送给大家？这首叫《又见炊烟》。哇，也是这是一个电影的歌曲吗？这个是电视剧我就读了一下哈，它之前是翻自一首日语童谣。邓丽君小姐很多日本歌曲，有很多，对，所以她有那种唱了自己的很多的日本歌曲。不过她也是才女，她虽然是翻自日本，可是当然她换成华文的那个歌词的这些那个感觉也不一样。然后邓丽君小姐也是原唱，太好听的这首歌曲《又见炊烟》。再次掌声欢迎长平，谢谢。Welcome。路色照大地，
回忆。愿你变作彩霞，飞到我梦里。夕阳有诗情，黄昏有花意。诗情画意虽然美丽，我心中只有你。诗情画意虽然美丽，我心中只有你。谢谢，谢谢大家。谢谢昌平带来精彩的歌曲哇，也谢谢大家啊非常有礼貌、非常热情的掌声跟鼓励，感谢大家。谢谢，我们在后台都听得到哦，大家都很自动自发的啊，是响起你们的掌声。而且邓丽君的歌曲哈，就有几个特点，对一就是好听，好听，二就是好短。我的嘴啉无够三，唱完了我赶快出来啊！唱完你紧你，我去洗镜，所以他都啉几嘴啊？两嘴啊！两嘴啊，还减一嘴啊？我的狗也被坐烧，你唱完了。没有问题，好歌有时候就是这样子，对。哎，好以前的歌曲没问题就是这样，要不3段，对，要不然就是2段，是。要不3段，歌词全部都不一样，就是这么特别。对呀、但是呢，佩服佩服哈，这些歌曲呢，能够呢流传到如今啊，这么多年，经得起考验。是哎，我问一下哦，邓丽君小姐有没有来过新加坡？哇，厉害嘞！所以有去看过她、目睹她的真面目的朋友，请掌声鼓励，表示一下有多少人？讲真的，因为要看这个巨星不是这么容易的嘞。真的，真的，我看了一下，好像他只来了短短的大概一个星期的时间，然后也有跟我们的这边的军人有给他们唱歌呀，因为他也是绕绕军一下这样子，很唱很多的义演啊，然后绕军啊，给这些军人啊鼓励啊。军中情人，哎，真的永远的难忘的军中情人。是说到军中情人哈，在我们在演出的时候，我们也是有情人的。我们什么有情什么人呢？我们的外场活动也有情人的，就好像你一样。哦，怎么样？你就是我们外场活动歌迷的，好像也是像军中情人，哎呦，对不对？谢谢安哥的情人。通过我的歌声安抚大家的心，这样。是，所以请问你歌声都怎么安抚呢？就唱一些快乐的歌，哎像接着下来就是到我唱了嘞。是，每一次呢，在我们的欢喜来唱歌啊，都有我们的主持人歌唱的环节啊。哎今天就女士优先了，先由我们的这个佩芬为大家带来的一连串好听的歌曲。这个歌名好像蛮特别，是吗？虽然我的声线哎不像邓丽君，哎，但是我的身材声线身材更不像她。那笑我的身材都会这样伊，人是女神呢。人是食米，拢有安尼有看会到，你是米拢食去倒落啊？我嘛唔知。你是食了米啊？是安怎？米食了？米食了了，对，米食了了。要甜淡薄，爱像我安尼，这样把它存起来，有没有？有福气嘛，不要浪费。那这首歌呢，我在小时候呢，以为它就是像歌名一样，就是叫你呢路边的东西不要乱踩，特别是那种花啊，不要乱去摘人家的花。长大的时候我才知道，原来这条歌有别款的意思。什么意思？是叫恁恁这款特别是咱的大哥那是有出国啊，是那离开。家庭的时阵，离开家里的时候呀，不要去看外面呢美美的一些呢女孩子啊，你看，就是在讲你呢，大哥，不要这边乱采花，乱采草，知不知道？我在听不？你讲在这边看着他就好了，你走到这么前面，没有讲说近一点讲啊，不知道他有没有听清楚啊？你这样的那个角度很奇怪呢。怎样？很想鞠躬，很像我去拜祖先的时候，那个照片也这样挂着，很怪嘞。端午节大家安康，安康，端午安康。这道讲就好了。唔知我人这道在讲，一直蒙古的耳朵会不会痒痒的？有无？那这条歌也是呢，在众多邓丽君小姐抒情歌曲当中，难
难得的一首呢比较快节奏的歌曲。是，所以各位人士啊，有家室的朋友，路边的花唔通乱乱掉哦。啊，以热掌声鼓励，欢迎佩芬带来的《路边的野花不要采》。谢谢大家。可能以前的年代哈，有3妻4妾，所以他们就想要写这首歌，送你送到小城外，有句话儿要交代，虽然已经是百花儿开，路边的野花你不要采，记着我的情，记着我的爱，记着有我天天在等待，我在等着你回来，千万不要把我来忘怀。哦嘿，线上的朋友，我们一起来，送你送到小城外，有句话儿要交代，虽然已经是百花儿开，嘿，路边的野花怎么样？谁唱不采白不采？记着我的情啊，记着我的爱，记着有我天天在等待，我在等着你回来，千万不要把我来忘怀。第3段哦，到你们哦 ，You go， 送你送到，有句话儿。虽然已经是百花儿开，几个隆咚锵咚锵，几个隆咚锵咚锵，路边的野花要不要啊？不要采。记着我的情，记着我的爱，记着有我天天在等待，我在等着你回来，千万不要把我来忘怀，千万不要把我来忘怀，千万不要把。我们一起唱好不好？欢喜来唱歌，就是要大家一起欢欢喜喜，千万不要把。1、2、3。我今天还有和音天使哎，刚才我唱路边的野花，你不要采，大哥还帮我和音啊，不采白不采，不采白不采，有影无？采了吼爱享受就爱接受嘞。因为呢，下一句是不采白不采，一采500块，要罚款的哦。这个是说的是真正的把人家种的花呢采起来了，这就叫罚款500块了啊！当然呢，歌是这样唱啦，大家呢，开开心心的听歌，欢欢喜喜的来唱歌。OK， 这个呢很有一个这个写的非常的有含义的一首歌曲，路边的野花不要采哈，唱了这么多年，大家呢还是这么的熟悉。邓丽君小姐呢，她是一位呢语言天才，唱的华语歌、日本歌啊，然后她自己也精通很多不一样的一些方言，哈嘎啦，等等等哈，很多这些不一样的一些语言。那么她也唱红很多的这个福建歌，也灌入了福建的这个专辑里面呢，应该大家都有很熟悉一些歌曲哈，像《小巴掌》，还有另外一首《阿嬷的话》。
阿嬷的话有2首嘛，一个是那个阿嬷你今嘛的倒位，那个萧煌奇歌王的歌曲。那另外一首的就是做人的心不就在倒里，晚晚去困，咱早早起。阿嬷姐姐，你那应该是这个年代的，吼，晚晚去困，早早起。这阵的新妇，哈哈，早早去困，个袂记起。今麦的新妇大部分都没有要跟家婆住在一起的，还晚晚去困。但是时代不一样嘛，哈，我们都是一直在进步。那还有另外一首的这个福建歌，相信呢阿公阿嬷也都非常的熟悉，也是呢我阿嬷呢最常唱给我的一首福建歌曲之一。借由这首歌曲，我们一起来怀念我们的一代歌后，也怀念一下我们的很多的家人们，曾经一起唱过这首歌的所有的亲人们。这首歌叫做什么歌呢 ？T.O.O. 邓丽君小姐有唱过的一首歌曲，我们一起来唱好吗？谢谢你。天黑黑要落雨，阿公啊徛伫头要骨乌，一起骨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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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骨着一尾酸溜果，伊也迄道真正趣味。啊，骨着一尾酸溜果，伊也迄道真正趣味。来了哦，阿公阿伯煮咸，阿嬷要煮正，两个相拍拢破鼎，伊也迄道隆咚一咚锵，哇哈哈！阿公阿伯煮咸。呀，迄道隆咚一咚锵，哇哈哈！我自己唱有点孤单呢。我看到台前不多不少4个阿公刚刚好。人是 F4， 他们是 G4，Grandfather 4。阿公，然后再点球好不好？可以哈。等下哦，老师你继续弹哈。谢谢你哦，来咯 ，Hello， T.O.O. 要落雨，阿公啊徛伫头要骨哦，我们一起来 ，Good，Good，Very good， 骨着一尾啊酸溜果，伊也迄道真正趣味。大哥你要唱吗？大哥你要唱吗？不想唱，不想唱。大哥，你要唱吗？啊？你要唱吗？听不到。大哥，你要唱吗？唱不唱？全部不要唱，把路要听而已。T.O.O. 卖落雨，阿公啊徛伫头要骨哦，阿姐骨一个，骨呀骨。骨着一尾啊酸溜果，伊也迄道真正趣味。阿公爱煮什么？阿公阿要煮咸，阿嬷要煮正，两个相拍。呀喂，有轰动锵抢！阿公阿要煮咸。小拍弄破鼎，
弄破，啊弄破，啊弄破，呀，隆咚一咚锵，你哇无破你就一咚枪了啊！哇，咿呀嘿哆隆咚一咚一咚锵，啊哇哈哈，啊哇哈哈，啊哇哈哈，哇拍破拢会掉头23秒啊！哦，赶紧拍，赶紧拍！哎呦，这首歌吼，真的是我阿公阿嬷的阿公阿嬷应该也会唱哦。那你们这么小的时候应该就有听过了，对不对？这首歌我们在外面都不敢唱嘞，一唱马上落雨啊，不可以唱。在哪里啊？所以今天佩芬就可以唱啊？在哪里啊？在哪里啊？我也不懂嘞。配分在哪里？在这里啦。有这么高吗？我看不见哦。哇，你站着跟坐着一样高嘞！哎，没礼貌。这不是人人有的呢。你有没有看到 G4 Grandfather 4？啊，爷爷，你们是同学吗？还是就刚好？还是朋友？不认识。他是老师啊！哇塞！老师好。老师好，老师好，是开车的吗？驾车教驾车的。学校老师。哎，老师好，老师好。谢谢哈，各位朋友好哈，来谢谢大哥，谢谢你跟我合唱哈，谢谢。哦，老师这样4位坐在前面，好像黄金年华的评审哦。哦，对呀，很压力嘞，我们唱歌。谢谢啊，希望老师今天在下午时光度过得很愉快，谢谢。好的，那接下来我们要来欢迎到的这一位，哇，不得了了，这一位呢也是我们的师承小邓丽君之称，而且呢，他也发行过呢自己的个人专辑，那里头呢也唱了非常多邓丽君小姐的歌曲，还把邓丽君的好歌呢，哇，一路唱到呢今年唱进我们台北最大的一个殿堂——台北小巨蛋。哇，刚刚呢在上个月呢从小巨蛋回来，真的是我们新加坡之光啊！是的，也开了个人的演唱会哦，造成好多场，然后呢又加场，真的是不简单。是他一打从娘胎开始没有啦，从呢第一次呢学唱歌就已经呢在开始唱邓丽君小姐的歌曲。今天呢大家有耳福啦。他要为大家带来的歌曲《何日君再来》，欢迎袁景，欢迎袁景。哎呦，那你睡呀？大家好。哎，是我要呼呼，怎么会是你呼呼？不常开，好景不常在，愁对解笑眉，泪洒相思带，今宵离别后，何日君再来？喝完这杯清静的小菜，人生难得几回醉，不欢更何待？来，喝完了这杯再说吧。今宵离别后，何日君再来？今宵离别后，何日君再来？喝完了这杯清静的小菜，人生难得几回醉，不欢更何待？哎，再喝一杯。今宵离别后，何日
谢您的掌声。会唱的一起唱哦。好花不常开，好景不常在，愁对解笑眉，泪洒相思带。今宵离别后，何日君再来？喝完了这杯，静静地消灾。人生难得几回醉，不欢更何待？来来来，喝完了这杯再说吧。今宵离别后，何日君再来？谢谢。掌声鼓励袁谢景。谢谢，你好，好好。我们从后台在看你，在看我，你真的是很后台看得到我吗？可以看得到，你真的是很美丽呢。哦，谢谢，谢谢。我跟你讲要穿旗袍不是人人都能穿呐、对不对？不是，其实我做了很大的一个勇气。怎么样？其实大家平时有看过我很少穿旗袍，因为我觉得旗袍嘛，一定要身材非常的好，哎呦，要前凸后翘，对不对？查某人就是安尼，明明家己就足瘦的，佮讲安尼不够瘦，是不是？不是这样的意思啦。穿的美不美，漂不漂亮，请用掌声给他，谢谢让他知道一下，对不对？谢谢，这么好，让我有自信，以后更多的穿旗袍。是啊，因为我总觉得我穿的旗袍会把我这个肚腩给包得很突出。我们台湾人在说哦，如果穿旗袍的女生啊，要有一点小腹哦，这个穿起来才会美丽啊，玲珑有致啊。是这样吗？对，所以你不需要担心。你那这样我可以放松一下。你还可以吃一点点。你放太松了哦，小姐。我是随口说说而已，你还真的给他松到一个不行这样。对，说到远景哈，真的是师承小邓丽君哈，非你莫属啦。谢谢谢谢。可以说呢，在邓丽君的小姐的传唱的歌曲，你也是数一数二之一啊。谢谢。其实我觉得邓丽君的小姐的歌曲有很多的传唱人，他们都唱得非常的好。是。但是其实以前我都是以模仿为主，但最近我突然悟出一个道理。啊？现在才悟出？对，因为我觉得其实如果要唱邓丽君的歌曲，邓丽君小姐的歌曲，你可以有一些相似之处，但是你没有办法唱到180%，因为她是我的偶像。是。我觉得没有办法完美唱到180%，她这么样的一个细腻，还有就是她的一个怎么说呢，技巧。是，每一个人都是最独立的，每一个人都是个人的特色，所以没有办法是谁取代谁啦。对，所以呢，我觉得其实传承他的歌曲最好的方式，就是把他的歌曲让我们可能下一代更下一代都知道，那么可以结合一些新的元素在里面，就是不断的他的歌曲都会流传下去。对，这才是真正的一个流传哦。好像你的使命一样嘛，你就带着邓丽君小姐的歌曲去到小巨蛋唱歌给大家听。哎，谢谢。对，那最近其实我又一直在听她的歌曲，因为之前有做一个专题的一个节目嘛。是。然后。可是我发现我自己还是很爱她，她真的唱的是非常非常的棒。是邓丽君小姐，其实她唱了很多的歌曲，包括方言歌曲啊，包括英文歌曲、广东歌曲啊。你自己有没有特别最喜欢的哪一首歌，或者是特别想要今天赶快来分享给大家一下下？
就是我觉得他其实是一个语言天才哦，他会刚刚你提到他会唱日文歌曲，是。那其实他唱了很多日本好听的歌曲，所以在日本他也是一位非常非常有影响力的一位华人歌手啊。是，常常在上那个以前的这个红白大赏的。对，上红白大赏都是不简单的。哎，那他其实在日本有发行过很多的歌曲，其中有一首歌我非常的喜欢，叫做华语名字叫做《金上甲》，日文名叫做 Elino Misaki。来，唱一下，唱一下，让他获了很多大赏，要唱吗？我这样转过来唱一下，就是要你们的掌声了。对，啊，就表示掌声大意，你们有掌声就大声一点好吧才可以唱，你们没有掌声就唱下一首了。啊，对，这表示是要清唱吗？大家要唱，哎，清唱好不好？清唱来一下，好吧，就当成这个怀念他。要清喉咙吗？清喉咙。哈哈，好。北の街ではもう悲しみをたの手燃やし初めての私にわけのわからないことで悩んでひろち追いぶりてしまうからたまりとした年月を拾い集めて温め合おうえりもの春は何もない春です。Thank you。哇，ありがとう自动尖叫声哎，而且台下又是一样的，是这样。谢谢。什么意思啊？是，有像，然后呢，谢谢。然后很多人在点头这样子啊。哇 Thank you。好好听哦，而且谢谢清唱的感觉，哎，清唱真的才能听出一个歌手的实力，对不对？嗯，谢谢，感谢大家的掌声，还有欢呼声哦，很享受你们的欢呼声。可以再小小要求一点点吗？好人都是有点没问题，人都是有一点小贪心啊。除了刚刚好佩芬哦唱的这个 T.O.O， 在这个邓丽君小姐，其实她也唱了一首非常脍炙人口的一首福建歌，叫什么歌？已经叫出来了。哎呦，你真的是我肚子里面的蛔虫啊！我嘴巴一张开，你就看到我的喉咙哦。要讲什么话，对不对？要不要来唱一下《小巴掌》？也可以哦，又清唱啊。好，但是要大家配合一下，会唱的一起唱好不好？好，来，至少会唱这个“小巴掌”3个字，对不对？来，要不要先喊一下那个巴掌？小巴掌。自比自叹歹命人，马无本来真正叹，予我叹自归路灯，思乡头路。将是来为小巴掌，为小巴掌，要做生理真困难。那无本事做陪当，有情行为是
来了，过来了。为小巴掌，再来一次。小巴掌，为小巴掌，为小巴掌。请给自己热烈掌声加尖叫声。谢谢。哇，真好听哎，就是谢谢沉醉在你的歌声里面哈。谢谢。其实，清唱的时候还会有一点紧张，不用紧张，不用紧张，你们都实力派的哈。因为很安静哦，就是听我在唱。是，那接下来我们再来欣赏一首歌曲。这首歌呢，如果唱出来之后，应该我们都会想到国际巨星，可能会想到林凤娇，可能会想到林青霞，可能会想到秦祥林。什么歌曲啊？4个字。什么歌曲？哎，已经暗示的明示了嘞。有了哦，有吗？大的反过来说出来好不好？大的反过来叫什么？哎呦，厉害了！对啦，现在这首《小城故事》，欢迎大家都会唱呢，可以看字幕一起唱，好不好？人情见真善美，这里包括谈的谈，说的说，小城故事真不错。请你的朋友一起小城来做客。谢谢，给自己一个掌声哦，再大声一点，好不好？双手借给我。谈的谈，说的说，小城故事真不错。小城来做客，小城来做客。这里来做客。谢谢，谢谢。Oh, hello, my friends. I am back. 我回来了。大家好，你们应该有看过我老爸老 hero 对不对？有看过我的家人小 hero 对不对？我就是呢老 hero 的女儿呀。To your surprise， 我是呢小 hero 的姐姐，我是女 hero。
之前呢，我没有在新加坡，我到这个呢国外 ，I go overseas working。现在呢回来了，完成我的项目 ，so I am back home。我听我的老爸说，他最近做了很多提名啊，哇，什么呢？提前规划、预先护理计划等等等。现在我回来了，哎，应该呢可以处理一下。哎呀，那就不知道呢，哎，我老弟小 hero 得来做虾米嘞？哎呀，小熊，哎，你走快一点啊！哎呦，金库本来捶地来找你真的喝个咖啡，你走这么远，走这么远，走这么远，哎，我跟你讲啊，下次大家同学会不要这样久啦。你这么久才开同学会开一次，对不对？你都快认不得你长什么样子，对不对？你明知道我这么胖，你还走这么快，很喘的嘞是走那。么快，做戏就是安尼，咪做行几多宽来行真是啊，你是不是给他亏款？差不多搞了，我到搞了。高得了，高得了。哎呦，大家好，我是小 hero 啦，这个是我的同学啊，赵一董。你这样还等得到你还不错啊。那小熊啦，我们开同学会，想说叫他来家里面坐啦，大家小酌几杯啦，这样。对，哇，很久没有去你家了。是咯。对呀，我好想念你爸爸，还在吗？我还在。爸爸当然还在啦。老皮都还在。我爸爸这个带着这个他的那个佣人呐，拉迪莎呀，是去这个跟浩浩的团呐，去旅游去蒙古啊。去蒙古啊？哎，他跟浩浩的团啊？呀，对。哎呦，为什么没有跟陈建斌的？陈建斌不用跟了，不用跟，现在身边都有跟了一个了，不需要跟。几号去？对，几号哈？后天去。后天啊？对。会不会地震了？喂，不能啥我别讲啊，对。我没代志平安没代志的，对不对？不代志OK 了，到我家去了。林国斌，来，哎，等一下，我家有门的啦。你家有门吗？家锁10日。哪有门？怎样？没有门没？没有门啊！你看得出没有门？我从以前到现在几十年来，你家都没有门啊！你家是有一个门槛而已。毛样哈。哎，调终于到了。很好嘞，来自己做了。哇！刚刚奇怪，好像有人跳进我的家。领导，你擦！你有贼！哎呦，现在刚刚小偷！不认得哦，18年没有见哦，只有1个月没有见而已吗？你是？我是你大姐啊，姐姐，看不出来哦，姐姐保养的比弟弟还好哦。姐姐，我很想念你，好久不见。姐姐，哎呦，浪姐，你卖安尼啦，都来了，爱浪嘛是我浪啦，哎呀，不能告你。姐姐，你记得吗？什么？以前小时候跟我穿同一条内裤的小熊啦。对，内裤不是要这么大条？没有，我们公司我穿135，他穿246。现在变大熊了啦。大熊，这个是你姐姐哦。哎，为什么看起来像你女儿？因为姐姐刚刚从韩国回来，有整容啦。那看到姐姐哦，很久没有见到你，你很不会讲话哦。我跟你讲，大门在那边，从那边出去。不要这样了，我久来你家一次而已。我喜欢啊，大熊很会讲话，很会聊天。对呀，大熊，我跟你讲啦，你要叫安弟安哥去做这个，做哪个？刚才我们讲那个公积金受益人提名那个 CBF nomination 对啊？是啊。我跟你讲，我已经跟我的阿爸阿妈讲了，可是我讲了我拜1奖，拜2奖，拜3奖，拜4奖，可是他们还是不太懂嘞。你要跟他们讲这个分配的这个公积金储蓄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呢，尤其如果真的是过世之后呢，更重要呢。讲不清楚由我来讲啦。我有听老爸说我的老弟呢安排了很多计划给他签名。这签好了没有？还差一个啦。我知道。是什么呢？还差一个离婚的还没有签。不是啦，还差一个就是恁老爸跟阮老爸啦。你就可以不想老爸哦。你不是小强老爸咩？小强。对。你跟我的老爸啦。恁老爸恁老爸是阮老爸啦。对，就是我跟大雄讲的啦，公积金受益人提名咯。刚才才讲到一半继续讲这个公积金呢，会员可以通过提名来决定公积金储蓄的分配。做好了这个提名，公积金储蓄就是你们 CBF 那边可以呢很顺利被分配。是啊，你看我姐姐的舌头很厉害，
不宰掉了分偌多，你该分偌多，这能够呢减少很多不必要的问题，而且提名还是免费的，免费呀耶！我跟你讲，我的阿爸阿妈每一次有免费一点的琼桃面，惊险就来了冲第一个的是所以免费的，大家肯定要去做。可是如果是像我的阿爸阿妈这样，目前还没有决定要去做提名，怎么办？怎么办？哎呦，看你狼呆呆看面就知你还好像很有学问呢。对呀，要提名啊，这个跟红星大奖一样要提名的。这种东西你不知道不知道。提名要怎么办啊？如果没有提名，重要要讲3次。就是你看到你的 CPF 的批来会对有下 ，You have not made any nomination， 你还没有做提名，这个时候要怎么呢？你的公积金储蓄就会根据无遗嘱继承法或者是 Muslim 继承法，由公共信托局分配给受益人。这些受益人呢，一般呢是直属亲人。但是公共信托局通常呢都需要一点点时间来安排不是1天，不是2天，有时候呢比1天2天，749天还要更多天，而且是要收费的哦。我的天！Oh my god， 还要收费啊！所以公积金会员也得知道，公积金储蓄是不可以通过遗嘱来分配。为什么呢？因为呢 CPF 的存款呢不是遗产的一部分，这样的安排其实也是比较有保障。因为如果有什么欠款，债权人就不能从你的公积金储蓄呢索偿。这样听起来要去做这个提名就会比较保险一点，对吧？是的，没有错。所以你回去赶快跟你的爸爸妈妈说然后阿贼啊，是呀，老爸就靠你了呢。 No problem。对，我们如果提名我们就万无一失了。对呀，你们要记得哦。虽然如果你已经完成了提名但是也是要经常 check 一下，因为每个人的情况呢不一样到了不同的人生的阶段，50岁、60岁、80、90不同的阶段就有不同的需求。跟你们说2个真实的例子。哪2个？第一个 example， 有一些会员在与伴侣结婚过后，忘记重新做提名，婚姻会自动作废受益人名单，所以呢，公积金会员应该在结婚高龄之后，考虑自己的新家庭组织而重新提名受益人。Case number 2， 还有另外一种的情况就是，有些会员你们的儿女成群囝真多，生了很多个，但是呢，你比较早前呢做了这个提名。受益人名单没有包括你年纪最小的那个小孩，生掉你呢不会囝不会去放伊的名，所以这样子就会导致家庭纠纷的啦，可能也会导致家庭纠纷这样听起来有一点点恐怖。呀啦，你不希望看到孩子有时为了你的钱嘎咯，对不对？对咯，所以呢，我们提名之后呢，也要根据本身的不同的人生阶段的时候呢，做出适当的修改。对，这是可以改的，是可以改的。可是以前我有听阿爸阿妈讲他们有那个遗嘱嘛，这个跟遗嘱又有什么不一样呢？有的问我就对了哈，遗嘱是一个有法律成效的文件，让你决定呢如何呢安排在你咚过后，哇，老师，一栋请你本有啊，你还有什么物件是无的啊？你早起本有咧拍。哇，都落的这款声，好厉害哦！4合底的张雄这个 music， 4合应该无适合咱2个。哇，你潮州的本有哦。哇厉害耶！听得出来是潮州的还是福建的？你一栋请吗？一栋请但是过年的，潮州是哐。特别你一栋请，敢若不是这个呢？一栋请是过年人塞个一栋请。所以一栋请了后你的钱财产业家当该怎么分配？这个呢就是遗嘱啦哈，这个法律有成效的一个文件。它会呢，如果没有遗嘱不做呢，那就会根据新加坡的无遗嘱继承法令来安排 law by law 由政府的 law 来讲可以呢，那这是他政府的 law 啦，看要跟政府的 law 走啦，那可能这个 law 呢又跟你心目中想要给的那个对象又不一样，分配又不一样了解了。那这么说呢，如果我们有
愿意要分配我们的财产的话，最好是立遗嘱啦哈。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向我们的律师来咨询，可以确保遗嘱有效哦。哦，那我如果要知道多一点资料，要去哪里找？你的问题很多哦啊，你问题很多呢。没办法，就你问得很好你，无捌听过咩？十几交代就是我这款。看病就知。OK， 要怎么做，对不对？要去哪里找更多资料？我们可以找这个 website 啊，Plan Your Legacy Today。Plan Your Legacy Today 的官网去查询资料。如果各位朋友在节目结束之后想要了解更多公积金受益人提名，或者是制定持久授权书，或者是预先医疗计划，你们可以在7月19号和7月20号早上10点到6点到我们的 Heartbeat at Bedok 那边有嘉年华的活动。是，现场就会有这个专人哈，为你一一的解答，帮你指点迷津。哇，可以1对1哦，这样跟你是解释的更多。是，真的是太好了哈！大家有了解吗？请用掌声表示。所以记得啊，7月19号、20号可以到 Heartbeat at Bedok 了解更多哦。对，有可能人生一定要做设定的这个规划。是，有可能你去排队，你会看到，坐在高德的是浩浩。不一定哦，为大家指点迷津的那种。那接下来又是听歌时间啦。接下来我们要欢迎到的这一位是我们今天的节目的最重量级的人物。比较特别，因为很多朋友啊一直在看到他的表演，就在电视荧光幕前看他搞笑啦，看他演短剧啦，演连续剧。很多人不知道，其实当年他也是邓丽君歌唱比赛出身。哇，邓丽君也是他的贵人呢。是你这种感觉，我们这样3着这样在这边，真的感觉像建斌大哥的感觉，像吗？像吗？有这样啊，一看就知道你是在外面偷生。那30号叫他不用来了，我来就可以了。好好讲啊！好，让我们来欢迎我们意大利郑丽芬带来的歌曲《水上人》。大家下午好，谢谢。Michelle。你说你不能离开我，我说我不能离开你。美丽的河水有情意，拴着我，它也拴着你。在水上听星儿唱歌，在水上与月儿细语。我们生长在这里，与河水不分离。你说你爱那是荡漾，我说我爱那是涟漪。美丽的河水有情意，拴着我，它也拴着你。谢谢大家鼓励的掌声，谢谢。在水上听星儿唱歌，在水上与月儿细语。我们生长在这里，与河水不分离。你说你爱那水荡漾，我说我爱那是涟漪。美丽的河水有情意，拴着我，它也拴着你。美丽的河水有情意，拴着我，它也拴着你。
Italy. I'm from Italy, made in Singapore. I trust and love only you. I trust and Italy 嘛 I ITALY. trust and love only you. Wow, very good. I very like it very good. much. Hello. Hello， 因为我刚才坐在那边看你们这样卷几圈这样，我也很想卷怎么样？卷什么？转圈。转哦我看到你我就不得了。卷是要就狗病啊，这样卷啊。老师给我一点小音乐，我们转一下圈。来哦，你是风儿，我是沙，缠缠绵绵。你卡底底个会翘的翘的。丽芬，哎，转你跟转配分不一样哎。我们都是分我感觉呀，虽然你是分，但是我觉得我抓到你比较不会感觉被甩出去的感觉，比较安全。因为我的分是分享的分，所以那种感觉是不一样。所以它是芬芳的芬，不一样的。是，它只是香香而已。是，还有一件事，你的是可以人见人爱，人见人赞，就对了，可以分享啊。有一件事我想告诉你哎，来，嘿，你是不是棒球我？不是你抓我的手哈？到底是想抓谁的手？多两条的安尼哦。我一看嘛知呀，你能看手，就有我自己的左手牵到我自己的右手，左手牵右手，一点感觉都没有。哎呦，应该没有感觉的是我嘞。怎么样？因为我的手是爸爸的嘛，所以牵到我都没感觉。有，浩浩有感觉。你这种手叫爸爸，你怎么可以这样说自己呢？我握着你的感觉，我就好想吃猪脚醋。那我直播哦，现在你这样讲，人家会留言，他的粉丝会这个是对的，我就是因为这个猪脚醋才会有今天的我。我跟你讲，以前我看到你嘿都是一支冲天炮这样子，为什么你现在变成哪吒啊？因为哪吒比较出名嘛，他有一句话，没有命，原来是命。我命由我不由天知道为什么吗？刚才我是金孙的嘞，可是浩浩一在我前面我的心就乱如麻，真的乱噼砰噼砰噼砰噼。你把你摸到你的手呢，你就乱如麻。手就乱如麻是轻的。是什么？可以使摸别个手？不，是摸到我我讲啥啦？是摸到我这个两包啊！你我讲个不这个。感觉你这个好像顶泰丰的好了，这应该是霸掌节的机长了，这是他的眼镜啊，还有他的造型。是，但是丽芬真的是非常的可爱。每次看到她，每次就是散播快乐、散播爱，然后散播欢乐给大家。有没有同意啊？请用掌声。姐，是你除了演戏演得好，对不对？直播的棒，粉丝很多 ，TikTok 直播留意关注一下。哇，你还是歌唱比赛出来的嘞！哎呦，这个就是我刚才说要谢谢那个德卡，那为什么？也要谢谢这位前辈。建明大哥，不是，他是主持人。他介绍的时候，他就说，接下来的这位参赛者是邓丽君小姐很喜欢吃的一道菜。德卡，哇，现场就是这样哇！那个比赛是肥肥啊！你远在他乡，竟然我跟你这么有默契啊！然后大家都说要扮得像，有点像邓丽君的感觉。我哪里像？你看。头不像，身体不像，脚不像，手不像，什么都不像，我就觉得有一样很像。什么？头发。头发都是黑色是吗？都是黑色，然后我就去 bleach 咯，bleach 掉辫子这样很多。有，他有一个这样的造型，能穿那个旗袍啊，买得到啊？没有啊 ，Hello， 我就是买不到。那个人就给我穿了一件很长很长的高，等他说 I think you put a shawl， 等出来。对咯，跟他德卡呢。但是你就凭着你的歌喉、你的造型，俘获了大家的心，冠军就颁给你了。还好我唱的时候嘴巴一开，大家一下来就这样，哇，我就安心了。可是我也是很怕嘞，有时候你们掌声我一降起来，下一段是什么？那
歌词也嘎唠对不对？嘎唠啊！你看不那第二名店嘎唠起来，你看，砰！所以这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幸运，对不对？然后又加上你的歌声又这么样的好听哦。谢谢你，所以我今天很开心有一个这样的。我跟你讲，我要是早几年了没有女朋友，你要是没有嫁的话，我就娶你。我跟你说，你应该是没有女朋友，我也还没有嫁，没有嫁，你也没有娶啊？你还没有嫁？没有，我只是终身怀孕而已。力球要出来很久没有出来了。你想讲伊是压低啊高音了，伊还袂高音呐。他说我今年讲唔对诶，我安怎来个讲？我若无娶，伊若无嫁，我就要娶伊。他说到底是发生什么代志？手牵起来，手牵起来，手会使讲，牵起来，会使讲。手牵起来。但是你人高音真麻烦呢。但是我惊我娶你回去，我的老母会问呢。安怎？安怎伊大巴肚？哦，你说不要紧，你甲伊讲，这是终身怀孕。这是巴肚大。对，巴肚大，巴肚大，巴肚不相像。巴肚大。但是你人高音真麻烦呢。安怎麻烦？咱手牵手一个。手牵手。你看新郎甲新娘对不？什么啊？新郎啊。新郎啊，新郎。哦，新郎跟新娘啊，来跟大家一鞠躬。接着下来请新郎亲新娘。你看你都亲袂到你的翁啊，你把你亲到也很看呢。哦，这个感觉我好像在101呢，他在 B1 呢。101啊！哦，你较苦的啦，较苦的啦。我较苦的。新郎与新娘，较苦的，较苦的。再下。啊，差不多了，哥哥。轻轻的一个吻。哇！哎，姐，你有拍过吻戏吗？让我想一下，想应该是没有。导演怕每个男主角跑掉。没有，因为男主角全部180多了，哎，你在卡高一在前面。不用担心，我跟你讲，如果真的有一天你嫁给我了，但是可以 try 的。try 什么？拉伟，你要 try 一下不？你跟老师 try。我康的，我一定给你倒小步的啊！我的人袂私吞的，对不对？啊，哎呦，老伟公，你先来啊！你先啊！老师不错的，刚才我们有讲到公积金嘛，你嫁给老师，很快你就拿到他的公积金了。看年纪也是不错的啊，感觉也不要有这样的想法，不可以这样子。对，是错的，打沙拉。但是我们是希望我们的丽芬呢，赶快快点找到一个如意郎君呐。对，老师你不要难过，老师我嫁给你 ，OK， 等一下我给你我的。你这样的新加坡华文化中心，因为你的关系，我们开放报名好了。怎么样？跟你征婚一下，你喜欢像什么样的男生？我要像一个比我高一点点的，然后会唱歌的。比你矮耶。头先讲爱啊是你，这阵嫌嘛是你，你打波啊好好的话，所以就跟你讲打波的话不要相信你。是咯。所以到这阵我就是安尼看，不是我的问题，是打波的问题。是咯，男人的嘴骗人的鬼啊！第二，你看我第二点，比你高，然后第二嘞。表了啦，本来是说比我高会唱歌会讲话的，现在哎呦我都不会嘞。最好是外籍人士，对不对？对，外籍人士，而且很喜欢吃饭团的。好啦，我们先抱一下啦。OK。我嘴也真的真可爱。真的，那接着下来的这首歌也是呢，只要是有华人的地方啊，就一定会晓得的一首歌曲。是，那这一首歌我们请大家跟我们一起来互动一下，好不好？不知道今天是否大家身上有带了手机？有没有 handphone？ 有没有？帮我们借出你们的 handphone， 打开，然后打开我们的闪光灯。因为接着下来的这位，厉害哦，这首歌好快哦，就是月亮代表我的心，大家一起来。这闪光灯也代表着一颗大家爱的心，代表大家的好美丽的星星，好多哦。谢谢你们的星星。你问我爱你有多深，我爱你有几分，我的情也真，我的爱也真，月亮代表我的心。你问我爱你有多深，我爱你有几分，我的情不移，我的爱
月亮代表我的心，轻轻的一个吻，已经打动我的心，深深的一段情，叫我思念到如今。你问我爱你有多深，我爱你有几分，你去想一想，你去看一看，月亮代表我的心。会唱的朋友可以跟我们一起唱哦，你们都很棒，给自己鼓励的掌声，耶！轻轻的一个已经打动我的心，深深的一段，叫我思念到如今。你问我爱你有多深，我爱你有几分，你去想一想，你去看一看，月亮代表我的心，你去看，月亮代表我的心。谢谢，谢谢你们，月亮代表我的心，我爱你们。再次掌声鼓励，谢谢我们郑丽芬小妹妹，好可爱哦！我高追吧，很可爱吗？有可爱哦！再次给她热烈的掌声鼓励鼓励，谢谢。好的，那接下来呢，就回到我们主持人的歌唱的环节。接下来由浩浩呢，要为你带来几首好听的歌曲。请问你有好看不？有吼，有好看，爱拍爆声较侪、较大声的。感谢。为了大家就要隆重，为了大家再怎么热都甘愿了哈。OK， 节目要唱歌你要放了哦。哇，过几个过去2个啊。OK， 来，工作人员麻烦服务一下哈，不要忍，不要忍哈。真的想去方便的就不要忍。大哥，谢谢哈，这刀，啊你也给等来哦。好，感谢，谢谢哈。好的，好，来，哇，2个就好了，3个，无非这3个就是福禄寿。啊，不是的，是兴旺法啦吼。谢谢哦，慢慢走，上厕所哈。谢谢。休个大哈。感谢。好的，那接下来我们不被影响的状况，不被影响的状态，我们今天我要为大家带来的歌曲，也希望大家都会喜欢，一起来欣赏。谁的手机在哔？这么有气氛。无言独上西落，月如钩，寂寞梧桐，深渊锁清秋，剪不断
番滋味在心头。我没忘记你，忘记我，连名字你都说错，证明你一切都是在骗我。看今天你怎么说？你说过2天来看我，一等就是1年多，365个日子不好过，你心里根本没有我，把我的爱情还给我。我没忘记你，忘记我，连名字你都说错，证明你一切都是在骗我。看今天你怎么说？你说过2天来看我，一等就是1年多，365个日子不好过，你心里根本没有我。给自己一个热烈的掌声！哇，我有看到好多人都跟着一起唱哦。OK， 既然大家都这么会唱哈，接下来不用客气，唱的比浩浩还要大声，唱的比你隔壁的朋友还要大声，好吗？嘴巴一张开，金钱会滚进来。你说过2天来，哟呼，365个日子不好过，你心里根本没有我，把我的爱情还给我，把我的钞票还给我。谢谢，希望大家会喜欢这首歌。哇，其实慢歌有时候感觉也是很好，对不对？好舒服哦，尤其你们在新加坡华族文化中心，你看又有舒适的地方，每一个座位都很宽敞，有没有？好像在坐商务舱一样，有没有？不会很挤，又很舒适，对不对？啊，又有冷气可以吹，又有灯光美，气氛佳。麻烦你们大家每个月都要来，好不好？不管你是12点半来还是4点来，都非常的欢迎大家。老丁就老卡，阿公就阿嬷，厝边就厝卡，到底来给咱支持，欢喜来唱歌，好不好？感谢感谢。好的，接下来要为大家带来一首比较轻松一点点的歌曲。这首歌呢，也是我小时候非常喜欢的一首歌。如果你们还 OK。还喜欢的话，继续用你的掌声、你的拍拍手，跟我一起来，好不好？右手正财，左手偏财，拍拍手，朋友大发财，一同来欣赏这首《香港之夜》。我有看到楼上的朋友哦，有看到你们的拍拍手哦，谢谢楼上的朋友，谢谢中间的朋友，也要谢谢前面的朋友，嘿。
吹红灯绿灯，惊鸿多耀眼。那钟楼轻轻回响，迎接好夜晚。避风塘多风光，点点渔火叫人陶醉。在那美丽夜晚，那相爱人儿伴成双。情话说不完，卿卿我我，情意绵绵，写下一首爱的诗篇。一起来，Hong Kong Hong Kong， 和你在一起。Hong Kong Hong Kong， 我爱这个美丽晚上，有你在我身旁。夜幕低垂，红灯绿灯，霓虹多耀眼。那钟楼轻轻地响，迎接好夜晚。避风塘多风光，点点渔火叫人陶醉。在那美丽夜晚，那相爱人儿伴成双。说不完，卿卿我我，情意绵绵，写下一首爱的诗篇。嘿，和你在一起，我爱这个美丽晚上，有你在我身旁。全场的掌声尖叫声在哪里？哇！他们把握手拉手，情话说不完，卿卿我我，情意绵绵，写下一首爱的诗篇。Hong Kong Hong Kong， 和你在一起。Hong Kong Hong Kong。我爱这个美丽晚上，有你在我身旁。谢谢带来的歌曲，希望你们都会喜欢。哇，大家好热情哦，很开心。一位歌手呢，像邓丽君这样可以在亚洲，你看从新加坡、马来西亚，哇，到日本，到香港，到哪里？全球华人的地方，真的是非常非常值得我们全球华人感到骄傲的一位。是的，也要谢谢大家非常有礼貌，然后非常热情，给我们的支持，给我们的掌声跟鼓励，非常谢谢。每一位站在舞台的艺人都是呢为了掌声而活的，谢谢大家的支持，也谢谢你们愿意为我们拍拍手，得心应手，横财就手。要开心就要常常来我们新加坡华族文化中心，要更开心的话呢，要怎么样？你知道吗？星期一到星期五早上6点到10点，963好 FM， 浩丽怡思源，哇，好有意思哦，好棒啊！那记得听一下我的节目哦。我会见缝插针哦，因为今天时时刻刻呢，因为今天972不在，我在赶。972没有来972也做很久了呢。所以有空的话963你会中头奖，中963万哦。嘿啊，你不是讲963块嘞，还会厉害讲后面963万。3万哇，900多万哇 ！OK， 有人因梦想而伟大。是963好 FM 吗？谢谢。那我们线上的朋友也谢谢大家的鼓励跟留言，我们也感谢你们。谢谢阿公慢慢走，来麻烦工作人员帮忙一下缓缓缓缓。我刚刚从头开始唱歌然后这样算的出去又进来，出去又进来，差不多有8个。叫你唱歌你在看人去对了。但是我觉得我这样做功德做很好呢，我很有福报呢，因为我唱歌可以让大家利尿呢。
无啦，不是你的关系啦，是你的时间呐。时间。哟啊，差不多1、2点钟，1、2点钟啊，你看。是，你唔好客气呢，大家尽量啦吼。谢谢啦。你手管你管啦，去帮我跟你的膀胱说谢谢啦。你看，本来一个人去啦，你和你讲一个，安哥帅去了，你看。人现在你没有讲哦，他没有 feeling 的嘞。那你讲了，哎，他有一点感觉来了。哦，安尼来，有要办较紧的来，畜无后，土灵爪背，有高贵高低，12生肖都可以去哈。神经病！因为男生那边刚好有12个小片头。我跟你讲啊。我跟你讲哦，这个邓小姐哈，这个小邓啊，小邓，她呢还有唱一些广东歌曲。是的，刚才我们有唱了福建歌，像小巴掌天哦哦，广东歌的冇人唱啊。哎呦啊，刚听有没有人中意听？听，可以了。我把路夹吧，你不要了。我们的广东话进步好多了。没关系，我们欢迎专业的来了就好了。专业的哈，欢迎这一位是我们邓丽君经典传唱人。这个歌名可以给我讲吗？可以的。漫步人生路。漫步人生路，淡薄准了哦！掌声鼓励欢迎 ，Hello， 大家下午好。哎呀 ，Hello， 大家好。哇，很美哇！两位主持人辛苦啦，漫步人生路送俾大家哦，多謝。来，我们跟着这个节奏一起来拍拍手。在你身邊，路雖遠未疲倦，伴你漫行一段接一段。如過高峰，另一方卻又見，無必要退遠，讓理想永遠在前面。路縱崎嶇，亦不怕受磨練。心中苦痛快樂也體驗，愉快悲哀在身邊轉又轉，風中送樹木來送花快樂回旋，無用計較，快一生身邊美麗每一天，唯願確信美景良心在嗰邊，願眾歡笑聲跨越苦痛。悲也好，喜也好，每天找到新發現，讓疾風吹呀吹，將功給我倆考驗，小雨點放心晒，早已決心看咗前，好唔好聽啊？多謝。路縱崎嶇，亦不怕受磨練，願也心中苦痛快樂也體驗，愉快悲哀在身邊轉又轉，風中送樹木來送花快樂回旋，無用計較，快一生身邊美麗每一天，唯願確信美景良心在嗰邊，願眾歡笑聲跨越苦痛那一面，悲也好，喜也好，每天找到新發現，讓疾風吹呀吹，將功給我倆考驗，小雨點放心灑，早已決心放咗前。漫步人生路。刚才我在第一轮的时候，我唱这首歌，然后就有人问我：“哎，小婉，你是不是广东人？”该你们觉得我是不是广东人？觉得我是广东人的，来那个呐喊声。没有，来自后台的。
看来我这个廣東話都係濕水了，係咪？麻麻地呀。OK， 但是其實鄧麗君小姐她真的是非常有語言天賦，廣東話、閩南語、日語、英語哦，好像沒有她不會的哦。哦，真的是很厲害。那麼接下來小婉想給大家唱一首《情人的關懷》，好嗎？來，我們唱一段日語的，一段國語的，我們會唱的朋友可以跟着一起來 enjoy。謝謝 ，Thank you。何も知らずにあなたはいたわ。たまには一人の旅もいいよと。雨のここで木にたたずみ手を振るあなた見えなくなるわ。どうぞ帰ってあの人のもとへ。私は一人去ってゆく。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Thank you。风儿阵阵吹来，风儿多么可爱。我时常向清风诉说情怀。时光不停地流，一去不回来。你曾经告诉我，光阴不再来。如今我已了解，对我那样关怀。我要珍惜你的爱，不会忘怀。时光不停地流，一去不回来。你曾经告诉我，光阴不再来。如今我已了解，对我那样关怀。我要珍惜你的爱，不会忘怀。有没有好听哦？小婉，谢谢小婉精彩的演唱。谢谢，谢谢。安创你的面啊呢？我感觉讲，伊名真好听，叫碎碗。碎碗，碎碗食淡薄，大碗食较久。啊，伊若是叫碎碗，哇，我这款应该是叫玛莎了。不一样，不一样。好，今天的节目大家开心吗？喜欢今天的节目吗 Are you happy？ 哇，听到大家的掌声。
就是我们的推动力哦，满足感满满，是，大家开心就好，最重要是大家要觉得这个票值是了。，而且今天爸爸不在啊，我们的儿子跟女儿2个人担纲啊，这个家中重要的事务啊。I miss my father。希望也没有让爸爸失望啊。哎，说到这个家人啊，我今天的阿姑啊，7点多就有 message 我哈，说他有来这边。阿姑啊，你是看这场吗？阿姑啊。哎，有哈，阿姑啊，闪光灯啊，他们来自盛港 Riverview， 对不对？那叫阿姑。阿姑啊，舅舅啊。舅舅阿姑，我台湾人叫阿姑，不是阿姑。阿姑，我暑假去个阿姑。哦，盛港的哈。我咪住厝边哈。厝边啊，阿姑。阿金有来不？阿金。阿金，阿金，OK， 等一下呢，还是需要呢大家来做个反馈。哎，线上的朋友也可以告诉我们啊，你们大家有开心心啊？反馈很简单哦，依然等一下我们会分发 ice cream stick， 你们就把 ice cream stick 呢投入呢个别的箱子就可以了。第一道问题会问的是，你们是不是第一次来到新加坡华族文化中心？是还是不是？第二道问题会问你们的年龄层是65岁以上还是64岁以下？第三就是对节目的满意度，请大家通通把它放到满意 ，Thank you。不满意的麻烦把它封起来，谢谢。第四，你认为今天刚刚我们的小短剧当中分享给您的 CBM 啊受益人提名，对你来说有用吗？有或者是没有？您会不会想要制定公积金受益人提名？会还是不会？会不会跟你的家人朋友分享公积金受益人提名的资讯？会还是不会？是的，那下一场的演出即将在7月30号中午的12点半，以及下午的4点，有2场啊。我们现场呢还有售票哦。待会呢，如果您不嫌弃的话，想要现场买票的话，可以马上到柜台买。大家呢也可以呢继续给我们支持。来，我们看一下大屏幕。下个月我们要来高唱刘家昌之歌。今天是邓丽君哦，下个月是刘家昌啊。你看，请到的是我们的刘家昌老师来到新加坡的演唱会的特别嘉宾仙红，以及他的徒弟啊张养新 Jackson， 以及我们弹唱人蔡艺人老师，以及我们马来西亚的歌手黄浩峰。爸，过3来哦，爸。邓来哦，爸。这边邓来哦，邓来好像怪怪的哈。哎啦，别使啦，爸，你7月30号唔好搁出国了啊。那这我们门票呢，一样是8块钱，非常的大众化。那还有好消息，6月21号到7月26号这段期间的5个星期六，新加坡华族文化中心将为大家带来5场戏曲演出。今天我们有火疗要送给大家哦，欢喜来唱歌做了这么多集。终于等到 Lucky Draw 啊！大抽奖，意思就是我们会送免费的门票。如果有兴趣的朋友，等一下呢，我们可以到 counter 拿 Lucky Draw ticket， 拿我们的参加表格，只要填上你的名字跟联络方式，那你在你喜欢的节目的这个剧目当中打1个勾勾哈，5选1就可以有机会获得1对入门票。哇，真的是太好了哈！好，大家一起来观赏我们本地的戏曲团体所呈现的好戏连场。6月21号呢将是潮剧，他们要演出的剧目呢是包公务。7月5号呢是琼剧，他们要演出的剧目是孔雀东南飞。7月10号呢是粤剧女儿香。7月19号呢是京剧梅玉佩。7月26号是粤剧林谋生元帅。那今天呢买票的朋友还有折扣38%哦。所以你觉得哎呀 Lucky Draw 唔知会丢不？那你就直接买票啦，好不好？还有下嘛是有机会哈。对啊，可以呢得到这个折扣。这个手上我拿着的，这是等一下 Lucky Draw 的 ticket 哈，它就长这样。5个剧种当中呢，你选1个就好了哈。戏曲呢肯定是我们线上以及现场朋友的最爱。如果有兴趣了解更多有关戏曲演出的朋友，可以到外面的柜台询问哦。是的，那这个时间呢，我们要再次邀请到我们今天的演出嘉宾，以热烈掌声鼓励，再次来欢迎他们上台。欢迎长平、唐丽、Singing 妈妈，欢迎袁景、雨晴，欢迎 Michelle 郑丽芬姐姐，欢迎我们的周小婉，为你带来这一首合唱的歌曲，大家一起来欢喜来唱歌，祝大家生活甜甜蜜蜜。Everybody
旋律，有没有让你们想起哪一首歌呀？一代巨星。那南风吹来清凉，那烟雨几声轻唱，雨下的花都入梦，只有那夜来香，吐露着芬芳。我爱这夜色茫茫，也爱这夜莺歌唱，爱那花一般的梦，拥抱着夜来香，闻着夜来香。唱，更爱那花一般的梦，拥抱着夜来香，闻着夜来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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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夜来香。各位朋友，记得支持我们7月30日的下一场演出。谢谢所有的表演人员，谢谢所有的邓丽君经典歌曲传唱人，谢谢大家，祝大家期待能相会，拜拜！大家等一下才离开位置哈，我们灯很暗，小心哦。人生越老越精彩，歌声唱出心中爱，每个音符将花开，欢乐岁月不停摆。旧碗只是美的记载，心里烛火人在燃烧，挥手告别昨日的开，迎来希望把歌高调，欢喜来唱歌，快乐无心多，笑容绽放，让心跳沸腾着。岁月如歌，我们不手段，用歌声写下灿烂的生活。银发也能闪耀光彩，歌声让我们更自在。年岁的数字从不感慨，心中青春永远存在。每句话音都充满爱，一起唱歌，星空最亮。老人尽显自己主宰，每个音符星火在放，欢喜来唱歌，快乐无限多，笑容绽放，让心跳沸腾着。岁月如歌，我们不交托，用歌声写下灿烂的生活。
人生越老越精彩，歌声唱出心中爱，每个音符将花开，欢乐岁月不停摆。酒碗只是美的记载，心里烛火人在燃烧，挥手告别昨日的开，迎来希望把歌高调，欢喜来唱歌，快乐无心多，笑容绽放让心跳沸腾着，岁月如歌，我们不手段，用歌声写下灿烂的生活。银发也能闪耀光彩，歌声让我们更自在。年岁的数字从不感慨，心中青春永远存在。每句话音都充满爱，一起唱歌